迎收看《医师好辣》，介绍6位帅哥美女好辣医师团。魔鬼藏在细节里。今天好辣医师团告诉你，疾病如何从细缝渗入你我身体当中。好辣军团又深受哪些疾病侵袭呢？值班小巫师林彦君。嗨，大家好，瓜哥。最近呢，我有听到一个很神奇的新闻。好，什么样新闻？绝对不是那个新闻。哦，是另外一种新闻，就是外国呢有一个男子，然后他嘴巴呢就长了疱疹，然后所以老婆呢就很生气，觉得他一定是在外面乱搞。对，结果不是，他是因为就是他的小女儿。然后就是有不安全的性行为，结果他就得了性病。然后呢，外国人不是都会习惯有除毛的习惯吗？对。然后所以他就拿了爸爸的刮胡刀来用，刮他私处。对，就私密处这样。然后爸爸再拿来用。哎呦，所以他就得了。太奇怪了吧？你不觉得那还好有查瞎的一个新闻吗？太奇怪了。还好有查出来的前前后后的原因。对啊，不然就被误会了。哦，那这个新闻很尴尬嘞，所以千万不要共用那些东西，对不对？很容易传染的。私人用品绝对不能共用的，什么牙刷啦、刮胡刀啦，对不对？而且呢，你也不知道什么病会传给你。其实生活当中有很多行为潜藏的风险，今天都在来探讨你。第一个，魔鬼藏在细节里，疾病竟是这样来的啊！共共用用物品用久不换，小心传染性疾，不是小心传染性疾病。传染性疾病。可是有什么东西会共用呢？我们有什么共用？啊，毛巾啊，牙刷啊，指甲刀。毛巾怎么会共用？指甲刀，全家可能就用。瓜哥拖鞋有，拖鞋，拖鞋共用。哦，挖耳棒哦，挖耳棒。马桶共用。对耶，大家都坐在同一个地方。真的，对，还有浴缸一定共用。对，真的你耶。泡完我泡嘛，这个比较合理。而且可能都泡同一缸。所以很多东西我们都忽略掉了。现在讲这共用，那故事我想起以前英国曾经发生过一个这个哥哥哈在浴缸里面洗澡自慰，就妹妹在里面洗澡怀孕了，那就不可思议，就这种几率当然。这很少，对1/1000，但他就中奖了。那所以这种少见了。但是我觉得现代的人很少共用，因为很多东西甚至都是一次性的，抛弃这东西越来越多。对，但是有一件事就是说，你不跟别人共用，但你可能重复使用，就像你讲的那个久用久不换。对我今天举个例子就比较特别一点。有一个女生，她说她一直的不断的阴道感染、外阴部的感染，那她私密处的瘙痒让她很困扰。我说那这样子的话，你觉得你的免疫力好吗？她说有哪里不好？我说那你觉得你通风良好吗？她说你看我穿裙子啊，我穿棉质内裤啊，通风一切都很好啊。那我说那你卫生棉都勤换啊。我说我好像想不出什么理由了。我说奇怪了，那这样你怎么会一直不断的感染呢？哈？我说那我做个培养看一下，细菌培养嘛哈，培养出来我说大肠杆菌哈，那我们台湾如果是细菌性的，大部分都大肠杆菌跟肠球菌占最多，像淋病菌那个都占很少。那另外一种是霉菌类的，霉菌类就跟抵抗力跟潮湿关系特别大的。那我就跟他说，你知道这哪里来的？他说不知道。我说跟肛门有关的啊。他说不会啊，我都上大号都从前面向后面擦拭啊。那我问你一件事哈，你用不用护垫？他说用啊。我说那你用换吗？换啊，他只要是那个很脏，我就会换掉啊。我说那你如果不是很脏的时候，你不是很脏，我可能就不见得会换。我说那你觉得有没有可能，你本来刚才盖在肛门的地方，现在盖在外阴部？他说哦。这就很难说了，因为我拉起来的时候不一定力道刚刚好，这样有时候前面拉一点，或者说后面拉多一点哦，位置有可能会位移呢。他说，医生，你这一点倒是我完全没想过的事情。我说我只是试试看，你尝试看看呐，你要不要以后护垫不要再重复使用，每一次上厕所就给它换掉，稍微浪费一点，可是你试看看嘛。后来有一次他来跟我说，医生，我已经好了。我感觉会不会是这样来的？反正我说我也不确定，但是你就是好了。他说好了，就没有再重复一次感染。我们知道那个卫生棉最恐怖的是那个卫生棉条，放了2-3天以后产生一种叫金黄葡萄球菌感染，叫中毒休克症候群会死亡的。哇，会死人。光用个卫生棉条用到死亡，你看这国外也发生一些案例，那就是因为它摆着，就是用久了都不换掉，反正没什么感觉，因为量没有很大，它没有弄湿，他也不知道不存在的感觉。对，他没有感觉。你不存在就忘记了，就3个月才放在里面。3个月，现在开始
对呀。但我要想这件事情是我们家前一阵才刚好发生的，就是我们家3个小朋友不小心共用了一条毛巾，因为我们通常他们刷牙洗脸的地方都是在他们自己外面房间外面的厕所，那刚好都有摆他们自己的毛巾，那很少时间他们会在我们的房间然后刷牙洗脸。那刷牙洗脸之后，他们就是求快，就是刷牙洗完脸之后就拿毛巾就随便擦了。有一天早上起床的时候，妹妹的眼就张不开，然后就是被眼屎黏住，就张不开。然后我就看她眼睛，我就帮她请假。然后请假的时候，我讲说奇怪，我说你昨天怎么还好好的，怎么才一个早上起床就变成这样？那就马上就带她去看了那个小儿科医师，医师就说角膜炎，然后就说那角膜炎是会传染，叫我们要小心，这样什么毛巾啊都要分开。我说有他们毛巾其实都分开的。才讲完没有，隔一天。弟弟早上眼睛起来也睁不开，就很延迟。他说：“妈妈，你可以帮我把眼睛扒开吗？”然后我就帮他把眼睛扒开，也是一点点，他没有妹妹那么严重，但就是眼屎很多。然后这一下糟了，2个都带去，然后医生就说这就是互相交叉感染。我说可是他们没有用同一条毛巾啊。后来才知道他用我们家，因为我们主卧室有一条专门是洗手擦的，对，就是那一条洗手擦。就是我们当然知道那个我们没有办法不会擦脸，就可能偶尔沾一下手而已。但小朋友不知道，小朋友洗完脸之后，刷完牙之后，他就拿那毛就噗就擦完，然后就睡觉了。那可能姐姐先刷完牙，她擦完之后，弟弟又跟着就擦，对，所以就交叉感染。然后感染之后，就是2个点了大概1个多礼拜的眼药水才完全好。还有呢，前一阵子我跟我朋友在聊这件事情，然后他说他们家小孩不是在他们家是感染的同一条毛巾，也是跑到别人家去玩的时候，也是用人家擦手毛巾，然后就玩完之后，然后就擦脸。小朋友因为他的高度是刚刚好的，所以他就可能拿来之后，他就觉得啊弄完刚好可能水喷到脸上，他就刚好擦一下，擦完之后回去就2个兄妹就感染。像我现在都会跟他们讲说，妈妈跟你们讲哦。挂在旁边这种小条的感觉长长的，尤其是有时候会有兔子的，什么就是老鼠的，很可爱的，你都不要拿来擦哦。这种都是专门给人家擦手用的，那手上细菌特别多。还有小朋友最容易在公共厕所感染。对，叫他小便那个都乱甩啊弄，碰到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对啊，爸爸也很难控制小孩子，对，有没有？尤其男生女生。然后有的时候小朋友不够高，对，他就是整副就放在上面，对，会碰到啊，他没有办法离开，对，那其实很容易感染啊，对，很容易感染。像你们家如果这种情形，赶快把小孩那个病毒就抹上去就对了。一家五口赶快先。不是，但重点是，如果有一天早上起来，我们都黏住了。全家黏在床上，要不然这个防那个，那个防那个，防不了。对啦，但还是要小心。我觉得共用，有时候真的小小一条毛巾就会互相这样感染。是，之前就有一对国中的年轻情侣，然后男生就一进来门诊的时候就非常痛苦，他说喉咙痛已经1个礼拜，然后看了2次门诊都没有效，然后我再仔细看说他扁桃腺发炎的非常严重，就是上面就很多溃疡的白斑。好，然后再来就是摸他脖子2边，就是有很多的淋巴结，这可能就不是单纯的扁桃腺发炎，因为扁桃腺发炎可能我们都给他抗生素嘛。好，然后后来帮他一抽血发现，他其实是一个叫传染性单核球增多症，它其实是一个病毒感染，所以你吃抗生素是没有效的，它是可能需要一点类固醇去压制它的发炎反应。可是这个病毒感染是怎么来的呢？它这个病毒叫做 EB 病毒感染。它基本上是以前俗称叫做亲吻病啊，然后目光就是瞄向他的女朋友，然后我就跟他讲说这个好像是叫亲吻病，然后他们2个说我们还没到2垒这样子，我们都牵手，然后我就说可是你们问一下他们的饮食习惯啊，然后卫生习惯，说他们平常就是因为很亲密，这样刚在一起就是会互相。自己用喂东西给对方吃这样子，然后甚至就共用一根汤匙这样子唾液传染，后来就中了。而且这 EB 病毒其实是那个妹妹，就是她前一阵子才刚得过类似的疾病，对，所以就是这个 EB 病毒感染之后，其实它会一直潜伏在体内。它跟另外3种疾病有关，第2个就是传染性单核增多症，再来就是淋巴癌，最常见的台湾人就是鼻咽癌，对，这个都有关系，所以就是。可能有时候吃到人家口水，还是要小心一点。对，出外景都是吃同一碗羹啊，同一碗汤，怎么办？尤其是艺人在出外景没有碗筷的时候，没办法，你也一口，好像你不吃又不行。这会潜伏多久啊？终身。对，所以基本上我们成年人几乎70%-80%的人都有了啦。
可是你抵抗力好就 OK 啊。哦，是啊，对你那么健康，你怕什么？等你生病了，也不在乎这些。不知道是谁传染给我的。你那里不可考。真的，其实很多东西哦，就是都藏在细节里面。我就遇过一个20几岁的大学女生哦，然后来看她的脸上长了几百颗的那个扁平疣，好又扁又扁。扁平疣一长出来哦，不是病人想哭，是医生想哭，因为要做治疗很辛苦，一颗一颗要做冷冻或者要擦药都非常辛苦。那这个是一种 HPV， 就是人类乳头病毒的一个感染。那它其实传染力算蛮强的，哦，那他做完治疗出去之后，哎，下一个进来也是一个女生，名字跟她很像。我说，哎，那刚刚那个出去的是谁？哦，她说那个是我姐姐。我说你们有没有共用什么东西？她才说，因为他们都是大学生，然后很节省，所以他们的彩妆现在大学生都会化妆，彩妆他们绝对是共用。然后像粉扑啊，好或者是一些保养品，反正能共用的。睫毛夹层，它通通都共用，而且像那个粉扑可能都已经快烂掉，快不行，就是为了要省，就是还是一直使用着，所以它可能本来一个人有而已，但是因为这样子一个共用，所以它传染到它2个姐妹都有。好，那虽然病毒是一定要细胞内寄生，可是还是有可能残留一些在一些器具比较潮湿的一些表面，像粉底液的这个粉扑就蛮容易残存的，所以后来建议他们换掉，然后不要共用，好，然后同时给他治疗，再慢慢控制当中。那第二个是我们也有遇过男生的病人，他是一个大概20-30岁一个快递员哈，那他是一个香港脚跟股癣，好胯下长癣那个股癣反复的一个发作。其实我都有跟他说，你擦药要认真擦，擦到脱皮都看不见，再多擦2个礼拜。好，因为霉菌有时候会躲起来。那我就看一下他的那个内裤跟袜子哦，哇不得了，松到不行。然后那个内裤是洗到快要透光的程度哈。我说，哎，你多久换一次哈？因为我们会跟他说，你贴身衣物也要注意。他说，哦，那个医生你这个不知道，我们这个就是非常勤俭。袜子如果没有破5个洞以上，我不会换掉。然后我说，可是你每次你如果没有定期的汰换，其实你在发作很严重的时候，些霉菌有可能都会藏在那个袜子里面，或是你的内裤，我们有时候也是要定期要换嘛。然后他说啊，对，那医生你这样讲，我才觉得为什么我这个霉菌哈一直反反复复都没有好。那我就跟他说，你其实定期还是要更换，而且最好你都好了以后，还是把不好的都丢掉，啊换好。其实也没有很贵啊，你在那边擦药的时间跟这个金钱也都浪费掉嘛哈。那后来有跟他说，而且其实如果说你正在发作的时候，你的这些内衣裤啊、贴身衣物、袜子，跟家人还是稍微分开洗，会比较好一点。那我现在是一名英文家教老师。那我其实有长过就是疣，但我是长在脚底的位置。我大概在2年前，那时候我还在念大学的时候，我的右脚第一次长了一个就突突的东西，然后我一开始以为那是茧，可是它后来越长越厚。所以我就自己拿那个指甲刀去把它剪掉，这其实蛮痛的，就是错误示范哦，大家不要学。但是它会一直在增生，会越来越厚，然后是一直到已经穿鞋子走路会压迫到脚底，已经会痛了。所以我想说，那还是去看个医生好了。那个医生他一看到就直接诊断是足底的病毒疣。对，它是一种病毒感染。我那时候就直接接受了第一次的液态氮那个冷冻治疗，但是超级痛，因为它就是零下不知道几度，然后你就点在那个位置，然后超痛，我在整间就抓着护士大叫，然后对，就是而且他跟我说来2个礼拜后再来一次，然后我就乖乖的又去第2次，然后一样是痛到大叫，但是完全没有用，比我用指甲刀剪还没有用。医生下手不够狠。然后后来在就是这2次的过程中，我的左脚又长了，所以我想说。那应该没有用，我要换诊所。然后医生也是直接就诊断说啊，你这就是足底病毒疣啦。然后说你不要再做冷冻治疗了，那是比较传统的方式，又痛，效果又很慢。然后他就让我就是自费买了一罐酸类的代谢药物。他说你就每天洗完澡之后擦在患部，就一点点就好了，因为那个药效还蛮强的。然后大概在2-3个月之间，我的那个病灶的位置就真的就是自己就慢慢脱皮，然后它会一直代谢掉，然后就完全好了。它很有用又不痛，可是那个药的缺点就是它很臭，因为它是酸类的，很呛。然后我们当时跟室友们住在一起，他们都说你出去，就是太臭了，因为很呛。不过大部分节气是比较特别啊，我们标准目前正规还是会先做冷冻，然后冷冻其实有没有效跟医师喷的强度啊，或者是它的本身免疫力有关系。那一般那个点的那个药水，我们是给比较不能忍受
冷冻的病人。那像刚刚那种传染的途径，最常见的就是健身房潮湿的地板，譬如说洗澡的地方、游泳池，游泳池的地面。那泡汤呢？因为泡汤的也我很喜欢泡汤，然后有时候懒得自己带拖鞋，我就会跟那个汤屋的老板借，然后他们都是那种大家共用，也不知道有没有在换的，所以我在想可能是潮湿的地面特别会。其实我之前在医院，因为有一阵子要评鉴嘛，所以在医院非常的忙，所以我之前有得过在手指头的地方，然后也是做过这个冷冻治疗，非常痛，也是后来我是用酸类去把它处理好的。那时候我就回想起来，想说为什么会得到这个油，我也没有跟人家共用东西什么，但我想到说，因为那时候在医院评鉴很忙，然后都要巡访，然后每个医院更多嘛，对，然后被子都还帮人家还要。就是会接触到病人，看一下他的手啊、皮肤啊什么状况，可能太急太赶了，然后没有每个都去洗手，所以就是这样感染到了。病菌是所有病菌都医院的病菌所有都存在里面，所以一不小心就会感染。其实我们在牙科共用牙刷，刚刚也讲到这件事情。共用牙刷的话，也会有传染牙周病这种慢性疾病的可能。其实很多研究显示，亲喂这件事情是大人传染给小朋友，通常是透过在那个阿公喂孙子啊，对之类的，对，或者喂食妈妈喜欢把东西搅烂之后再喂给小朋友吃，所以就是像母鸟在养小鸟。对，所以这样是非常危险。可是我们小时候也是这样。是啊，所以大家都在那个时候被种入牙周致病菌在嘴巴里面，长大慢慢才会发病这样子。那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以前大家有没有听过公筷母匙？有嘛，一定知道。公筷母匙是大家知道是为什么吗？怕肝病、口水肝病还是其实怕肝病，预防所谓的 A 型肝炎。因为我们 A 型肝炎就是粪口传染或者是口对口唾液传染，就是经由饮食传染的。所以我们那时候早年的时候，因为饮食卫生差，就公筷母匙就下降了 A 肝的传染率。我今天分享一个案例，也是一对情侣啊，那个是学生情侣，然后暑假的时候男朋友去印度旅游，那因为印度比较不安全嘛，女生就不想去，后来他就没去，他就男朋友自己去2个礼拜。那个男朋友回来以后就觉得全身都不舒服，然后不想吃东西，然后就懒懒的。后来就9月15就要开学了，他就反正他也不想去开学，他就他们2个就在外面租房子。他说我不要去，我去你去就好。然后那男的开学就没有去。后来在2、3天以后，男生尿觉得说有那种茶的颜色，就是蛮深蛮浓，他就觉得不太对劲这样。不过就很虚，就待在家里。1个礼拜过去以后，结果他女朋友开始觉得很恶心，就是肠胃不舒服。所以他们2个，我们这个怪怪，2个怎么你传不知道印度得什么病传染给我，然后就来看病，然后来看病以后呢，就男生就说就是颜色很深啊，我就怀疑说他有旅游史，可能就黄疸，所以男生就抽血，然后女生就想说这个可能一般肠胃炎，我就开药给他吃，然后就叫他们回家了这样子，结果后来回诊的时候，哇，那个男生他真的他那个胆红素3点多，正常人是1.0而已，那所以他就是有黄疸。那这个就不对劲嘛，所以就要收住院治疗。那女生呢，她就说我开给她的药没效，还是一直要吐，一直要吐。那这时候我就知道，这个奇怪，这个不太对劲。我就知道这个男的一定有可能是 A 肝，就给他验了以后果然是 A 肝。后来因为1个礼拜以后回来，那个女的还没好。然后我就想说，那你们这个之前那个没有开学，男生没上学，那个礼拜你们在家要干嘛？他说一起吃东西啊，喝东西啊，干嘛？那就是不用吃了，你接吻就会有了。对，可能还有干嘛我们不知道。对啊，对不对？基本上还有你的幽门杆菌也是会传染啊。对，有个幽门杆菌也是靠吃传染。对，有可能。结果后来一验，果然女生也 A 肝，就2个人就饮食传染，2个人都是急性 A 肝。只是男生因为在可能当地得到的比较严重，真的黄疸；女生可能间接传染就还好，肝指数有高，但没有到黄疸那么差。年轻人20几岁得到 A 肝很严重，因为通常会猛爆肝炎，然后就会黄疸。后来就是就给他们治疗一下就 OK 啊。那其实 A 肝除了饮食以外，刚刚讲亲密行为也是有可能会传染，不过主要的途径还是以这个口沫还有粪口为主这样子。公筷母匙的效果其实也不是会很好，因为吃着老人家会忘记拿了公筷吃。谈一下说，我这只有吃过，然后放回去。我们常
常吃到看到有个长辈稍微年纪大的，可能夹着就差不多吃第3道菜、第4道菜开始就忘记了。而且他们问你说，还有我怎么那么多超快的？对不对？有点搞不清楚，说你这是鸡香公这样，还是鸡香不是？因为现在餐厅都会放2、3筷子，一上桌讲解，外侧的是公筷，里侧是什么？吃着怎么筷子颜色不一样？一定会忘记。现在大概治疗这个肝病的已经解决很多问题。对，现在解决很多。上次我们在节目有分享。B 肝、C 肝现在都有口服药物啦。那 B 肝的药是可以控制 B 肝的病毒了，它不能把它治好。可是现在 C 型肝炎的药的话，只要吃2到3个月口服药，1天1颗，可以把 C 型肝炎的病毒全部杀死，全部杀光。所以但幽门杆菌，你虽然说治好了，可下次还是会再犯。幽门杆菌因为是细菌，所以它本身是没有免疫力，你只要再吃到，当然会得。对你可能3个月吃3个月要吃好了，可是你后半年可能不小心又被传染又有。不过瓜哥不用太担心，因为幽门杆菌根据台湾的统计哈，因为现在台湾饮食卫生好，本土你只要在台湾本土，你杀死第1次细菌，再吃到第2次机会，1年不到1%啦。台大的资料可能最多到3%而已。是，所以其实相对是安全。这个也是由专家来告诉你们比较安心一点。接下来第2项。好。鼻塞就用嘴巴呼吸，严重恐会影响外观。大家觉得鼻塞是不是就用嘴巴呼吸就好？反正我可以呼吸就好了。鼻子也没办法用肛门呼吸，那就可以表演了。还是用皮肤呼吸。对，其实鼻子本来生出来就是要用鼻子呼吸的，不然就不知道生鼻子出来干嘛。除了好看之外，对，最近就遇到一个例子，她就是因为鼻塞而影响到外观的。然后她是一个国中的女生，然后妈妈带来的时候就是说，这个小朋友就是他从小就是用用鼻塞，然后一直用嘴巴呼吸，然后所以打呼都超大声。他的脸啊，其实长得有点奇怪，就是有点像月亮，脸中间是比较没有发育，对。然后再来就是说他的牙齿有爆出来，对。然后一看他鼻子，果然就是整个鼻腔里面全部都被那个下鼻甲鼻肉占满。一问就是他从小就是过敏。他晚上睡觉打呼也很大声，可是这已经到青春期了，然后已经鼻子大，就是下鼻甲已经大到可能没有办法用药物控制。为什么说那个他的鼻子啊，可能跟我们发育有关？第一个就是鼻子，我们从鼻子这里吸气进去，它其实会经过我们的这边鼻窦。鼻窦可能你今天有吸气啊，然后鼻窦有空气交通，它可能才会比较有发育。所以你的中脸的话，可能跟呼吸会有关系。然后再来就是你的舌头啊。舌头，如果你嘴巴张开，然后没有办法去顶住上颚的话，它也比较上颚骨那里也比较不会有发育的现象。对，所以你这个舌头跟你的鼻子呼吸的话，其实都影响到你中脸的问题。对，所以它的话就是帮他把下鼻甲给缩小，好，然后里面有一颗他之前的因为过敏导致的腺样体很大，这个也会影响呼吸。然后把它解决之后，它其实鼻塞的情况解决，他脸好像过几个月之后真的有一点变化。其实蛮多人家小时候就是因为什么这边息肉多了，对，要这鼻中隔弯曲啦，对，以至于他呼吸他习惯用嘴巴。现在医师要讲的时候，你小时候不去注意小孩子，他会改变他的外貌，是，对，长相会改变，对不对？我就是啊，没错，我就鼻子过敏啊，所以我的这边我矫正之前我有矫正过牙齿，然后之前呢是这边比较凸。然后2边是比较凹的。因为小时候呼吸都有。对。口呼吸的习惯会造成其实下巴后缩。为什么？因为我们舌头本来像这样张开，慢慢的是。这样慢慢有一个往后压的力量，这边肌肉会比较紧绷。我们在下巴生长的时候会没办法往前长。我小时候就包括给我补充一下，因为我们家是遗传性的鼻炎，从我奶奶开始就遗传性鼻炎，所以我们家通常你只要听谁先哈啾，就代表那个人起床了。我弟跟我都有做齿列矫正，是因为我们2个就像医师讲的，我的门牙超往前的，不知道在往前跑什么意思，他就是非常往前，然后。我以前睡觉的时候，我爸都会半夜，他不是帮我盖被子哦，他是帮我头矫正，因为我的头会这样，我真的太想要呼吸了，然后我会很尽力的把就是咽喉这呼吸道这边把它拉成
那一拉伸的时候，脖子就很自然的往上。那其实我觉得造成就是牙齿之外，其实还有呼吸道，是啊，因为呼吸道长时间你都在跟空气接触，其实一来是你很容易感冒，然后二来是你早上起床的时候你是没有办法马上讲话，因为你现在整个呼吸道都是干的，完全都是干的，对。然后后来我就戴口罩，对，我就逼迫自己，让自己在温暖的。潮湿的一点点的空气里面，然后让自己的鼻子稍微湿润一点点，然后鼻子就有一点点暖空气进去，它就会比较通，就慢慢的训练自己用鼻子呼吸。不然以前在15岁之前，我鼻子真是装饰品。就我不知道鼻子到底要来干嘛，然后我真的我非常羡慕别人可以这样子，我以前发不出来这个音就是很鼻腔音，对，所以我觉得用嘴巴呼吸还有鼻子不好，真的对身体健康影响非常大。跳水上芭蕾，我不用夹这个，不用练，不用夹。牙科其实就是尤其我做矫正的。我记得有一个印象非常深刻的是，有一个妈妈带着小朋友来找我，妈妈来就很激动就跟我说，吴医师啊，我家这个小朋友以前长得好帅怎么长大之后慢慢就走钟了？在小孩子面前讲哦。没有啦，我可能想到，他就说他脸型就改变了，对。然后我就看了，就标准一个口呼吸的脸型嘛。那妈妈她很有心她还拿一张照片，她小时候小朋友的照片，10岁的时候的照片给我看，真的很帅，就是脸长得很正啊，然后笑起来很好看这样子。然后现在就是刚刚讲的有点龅牙啊，然后中脸部都凹陷了。原因是什么？原来是因为他们这个弟弟啊，14岁的时候养了一只猫，从那个时候他就开始对猫毛过敏，然后就是回应到刚刚说的，所以他就一直口呼吸。一般来说，我们在呼吸的时候，假设我的拇指是我的舌头，我们嘴巴闭起来的时候，舌头要放在这边上面的地方。这样子可能大家会比较清楚。所以我们嘴巴闭起来的时候要放在这边，然后鼻子慢慢的呼吸。那很多人长期口呼吸之后，就发现这边牙齿会狭窄，这边牙齿狭窄之后，前牙就会突出，对吗？前牙突出，所以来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先解决这个问题。我们一定要把牙齿先排整齐，才能让舌头有空间可以放在正确的位置上面。OK。所以这是我们处理的第一步啦。那再来回应说，刚刚好像也有提到关于做舌头运动跟呼吸运动这件事情，分享给大家一个小小的诀窍，大家可以如果发现你有口呼吸的状况的时候，可以每天，因为我们现代人通常要运动嘛，快走，我们很习惯快走，对不对？我们走路的时候可以含一口水，先含一口水再去走路，因为你含一口水你就没办法用嘴巴呼吸了，对吗？我们就会强迫自己用鼻子呼吸，每天这样练，习惯需要养成因为口呼吸已经跟了你很多年了，所以你一定要花一点时间来矫正这样。可是你这个前提之下是应该把鼻子这病，鼻塞先治好。我讲的前提是要先你刚忽略一点，他都没办法，你就让他自省。他的意思是说，鼻子都看好了，可是你已经养成习惯，怎么样去改变这个习惯，要用这个方式，所以这个一定要把它看好嘛，像朋友也一样。光哥我也是，就是从小就是过敏一族，然后我就早上起来就是狂流鼻涕、眼泪，然后鼻塞，所以我也是大概国中之前吧，我都是用鼻子呼吸，然后我的牙齿就超级不整齐。我那时候国中的时候，大概就是门牙都是爆的吧，然后后来就是长大，我去做那个牙齿矫正，然后就是拔了大概4、5颗吧，含臼齿的牙齿，然后一直到中间断断续续，然后我又怀孕啊，然后加上那时候又牙齿就是戴矫正器的时候很容易勾破那个嘴巴，然后我就一直没有去回诊看医生，就我整个过程拖了4、5年，然后一直到就是生完小孩啊，然后才陆陆续续把牙齿全部都矫正完。然后矫正完之后，我就发现其实真的是脸型啊，不管是鼻子啊，我觉得都有改善很多。像我女儿现在就是她也是都用鼻子呼吸，然后我就很担心说她，因为医生有说她一定要就是要吃过敏药睡觉，她现在会建议她说吃过敏药睡觉，因为她怕她从小用嘴巴一直呼吸，它会影响她的那个颜面的那个发展，对，而且他的牙齿已经从现在就开始完全不整齐，他的门牙完全就是不照顺序长，对，然后我们就很担心说会不会从小就影响到颜面，然后以后长大会很难做，就算你矫正了，还是会影响到对这个习惯一定要改。
对啊，然后我们就现在就是我自己是这样过来，我觉得很积极说啊，他药吃完一定要会诊。矫正科一定要按时去看，所以我们其实用嘴巴呼吸会改变容貌，这个问题现在大家清楚。所以小朋友应该要及早给他治疗，对，不然他以后真的走中了怪谁？真的怪妈妈。我们现在讲那个用鼻塞、用嘴巴呼吸啊，会影响你的外观呢，也会影响你其他内在的器官。我们最常见肠胃科遇到的状况就是这样，就有一个人来，他就说我喉咙卡住、锁喉，这样的病人让我们超多的。然后他说先去耳鼻喉科看了以后，耳鼻喉科一开始认为他是过敏。治疗完以后觉得治不好，然后就会说你这个是胃食道逆流，所以这个患者就又去肠胃科看，然后肠胃科就给他看了胃食道逆流，然后他觉得好像好一点，但是就是不会好，大概看了半年都没有完全断根，所以又跑来我们这边看。那我们这边看，我一听到就哈哈很好，因为我觉得这个 case 是最简单的，最简单的意思，因为前面2个医生已经看完了。那我就问他一个问题，我就说你晚上睡觉的时候，你有没有用嘴巴呼吸？他说对，你怎么知道？他说我只要一躺平，我鼻子2个鼻孔会塞死，然后就是只能用嘴巴呼吸。那我就说，我跟你讲，那你的病就不是只有胃食道逆流，你早上起床有没有一起来就一直连续打10几20个喷嚏，流很多透明水？他说有，然后平躺会塞住嘴巴呼吸，这个就是你也有过敏，但是你也有胃食道逆流，你其实有2个病。但是因为我们台湾是分科嘛，所以大部分的医生都只看自己科的病嘛，所以常常有时候遇到耳鼻喉科医生，假如有经验的，他就会知道他有两个不同的病。但是假如有一些比较年轻的医师，他就会认为他只有一个病，他要治鼻子。那看到肠胃科年轻的医生就是说他只有胃食道逆流，就只治胃，实际上就是2个都一起治，才不会全部都锁喉。所以我就跟他说，那你就是同时吃2种药，我给你开鼻过敏的药。然后也给你开逆流的药，然后我们调一下饮食，他大概3个月左右，他这个喉咙锁喉就慢慢就改善了。所以就是要看，有时候要注意说，你不是只有一个的问题，有时候常常是2个并发，他没有注意到这样子。鼻塞的时候用嘴巴呼吸，其实也会影响皮肤哦。因为我有一次门诊啊，有一个国小的妹妹，然后她眼睛很漂亮，她妈妈带她来看。为什么她的嘴唇很严重，一直脱皮，好像千层派一样，一层一层都可以剥下来。有的人会一直剥。对，然后重点是小朋友可以剥的时候，他一定会去撕它，然后一撕呢又不整齐，又流血又结痂，非常的惨，那个整个嘴唇就肿起来了哈，又快要细菌感染，非常严重。那我们就仔细看，就发现说，这个小妹妹嘴巴都是张开的状态，她其实都在用嘴巴呼吸。那妈妈说，其实她有蛮严重的一个鼻子的过敏，长期都习惯白天跟晚上她都会用嘴巴来呼吸。可大家知道，当你在呼吸的时候是有气流的，所以其实好像有人拿吹风机一直在吹你的嘴巴，所以当他这样子反复吹的时候，嘴唇就开始干裂。那我们嘴唇是唯一没有皮脂腺不会出油的地方，所以我们需要用护唇膏嘛，哈。那后来我们有跟妈妈讲说，妈妈本来也不是很在意说她用嘴巴呼吸这件事情，但是已经影响到她嘴唇的外观了。我们跟她说，你这鼻子过敏的情况哦，或是什么原因鼻塞，还是要好好的去根治。然后跟小朋友说，如果你鼻子可以呼吸的话，不要用嘴巴呼吸，你这个嘴唇才有机会会好这样子。因为老实说，台湾其实现在过敏儿越来越多，除了就是气候的关系之外，我们生环境啊太过干净也是一个原因。空气过干净。对，其实我们小时候像瓜哥，你住哪里？你家很干净。不是，他讲一下我们小时候根本就没有穿鞋，在户外跑，烂泥巴玩，捡的东西都吃。从小就是的环境，对。其实现在以那个研究来说，台北的卫生环境很好，可是过敏儿越来越多。垃圾夹垃圾多有没有？那个这句话现在医学界认为是真的哦。其实就是当你在环境卫生比较差的时候，因为我们的肠胃道的微生物菌种要跟外界去互动的，我们的免疫系统就是靠肠胃道的微生物去训练的。所以当你的环境卫生太干净的时候，你在吃东西或什么时候，你没有办法接触到太多外来的抗原，所以以至于你没有办法训练你的免疫系统去认识这些东西。是，久而久之，你的免疫系统就很差，非常容易过敏。其实，在营养上面，我相信很多爸爸妈妈也会特别注意啦，因为希望可以从加强抵抗力来减少这个过敏的这个问题。所以，其实建议一般的小朋友啊，尽量不要给他这种含糖的食物，或是高油脂的食物，这些都会促进你的身体的发炎反应。那现在有一些研究发现说，胡皮素这种的植化素，包含了在苹果的外皮有，然后还有这个洋葱也是
表皮的地方含量越高，这一类型的食物里面还有高量的胡皮素，可以降低我们过敏发生的机会，跟减缓这样子的症状。接下来我们来看最后一样。好，最后一个还有吃饭超挑食，当心营养缺乏，疾病就找上门。因为其实我们吃东西一样，我们就像车子一样，汽车要加好的油跑得才快。吃东西其实你吃的挑食，你偏食，有些营养都会缺乏。那像我们皮肤科也很特别，也是有相关。我一次门诊有个70几岁的一个阿伯来看全身湿疹，反复非常严重。那我们就除了说他洗澡的习惯这些都问过了，百思不得其解。那有一天就问他，才发现说，其实他是偏瘦他长期都吃斋，他是缺维他命 B 群当中的 B12，吃素特别容易缺乏 B12。那为什么他缺乏？因为他喜欢吃豆类、豆皮、豆包、豆类，就是豆做成素鸡啊、素鸭这种，然后还电视还要看豆豆先生。豆就对了哈，但是呢，其实一般的青菜啦，这些植化素比较多一些蔬果类，他反而不太摄取。他觉得说吃那些豆类都很好吃，口感很好，又炸过啦，有一些再次的加工，而且他喜欢吃白米饭。我们跟他说你这个湿疹要好的话，饮食要调整。他本来半信半疑，他说那我扣零，我吃东西跟我皮肤有关系，所以我们要请他饮食，因为这是唯一他听起来就是说需要调整的部分。那请他说把维他命 B 群可以获得的这个部分做加强，蔬果类要多吃。那甚至我们请他改吃这个糙米饭或是五谷饭。但老人家很不喜欢吃五谷饭，所以我们就请他加一些红藜麦啊或什么加在白米里面，因为直接吃白米，其实你的维他命 B 群摄取量是很不够的。然后他这个慢慢有去做调整，再加上我们的一个擦药的控制，的确后来全身性湿疹就控制的比较好一点。我们知道现在的人所谓挑食跟刚刚讲小朋友那个状况不一样，很多是偏食啊，就是说他的偏食是因为为了他认为这样比较健康。我这个案例是一个50多岁的妇女她本来就瘦很苗条的，体重只有40公斤，其实她 BMI 只有17所以相当不够。那她这样的状况之下，她得卵巢癌卵巢癌之后，她又一直怪罪说为什么会得卵巢癌？我这么注意饮食健康，我运动这么多，怎么得卵巢癌？我说有时候是运气不好而已啦，因为她说不是说不生孩子比较容易吗？我生3个啊！我说你不要再怪自己了，不是说肥胖比较容易，我一点都不胖我说对，你这样讲你最后会觉得怎么回事？上帝很不公平这样总是有一些案子然后说家族我也没有，我说那你就是第一位，以后的人就有家族史了。总是会其实你知道吗？就是没办法，就是会碰到第一个人家族里面，结果他重点是他下一个礼拜开完刀以后出院，因为我跟他说你这个第3期还要化疗他下礼拜来我看，我说你伤口没有愈合好啊？怎么看？我说你是不是营养不良啊？因为你这么瘦。他说，我决心更小心饮食，我已经开始吃生机饮食了。我说等一下，你现在知道为什么你伤口不会好吗？你缺少蛋白质。伤口愈合不良，我说你先这样子我一点都不想要干涉你的饮食，但是请你等到我们的伤口好，那等到化疗结束之后你再做，因为化疗期间你仍然需要很多营养。那我是觉得，不是说素食不好，就像刚才是说的，其实素食人很多人也贫血，很多人缺少部分的营养素，因为他本来就不是一个完全素食者。我说你可以多吃一些瘦肉、蛋。这个鱼肉这些东西先补一下，像子宫颈癌，它是病毒传染造成的，常常是性行为性接触传染来的；像子宫内膜癌，常常是荷尔蒙因素造成的。所以卵巢癌是大部分是不知道原因的。那你现在就一直怪罪食物，然后去搞了一大堆的控制，然后搞到自己营养不良，这样对自己的恢复不会好的。女生贫血都要多吃铁的东西，对，最好摄取就是猪肝这种对，牛肉。可是你吃素的话，你会可能从别的地方。对，猪肝是所有的补血里面最快，因为我们人跟猪的那个血红素构造是很接近，对，所以其实我们跟人跟猪算是蛮亲近的。讲到挑食，我觉得所有妈妈都是心有戚戚焉。像我们家挑食的小朋友，因为3个，他们已经自己成为一个挑食团体了。他常常会，其实这你不说，如果是我们没有在餐桌上面一起就是陪他们吃完，你会不知道。我们家哥哥挑食，他就是不吃肉，因为他不想咬，他觉得肉有时候咬很烦，他就不想咬。哥哥靠近妹妹就说悠，帮我吃，菜给我，肉给你好不好？然后他们就在餐桌上面交易起来，完成交易，挑食者联盟啦。对，就是一个联盟。然后弟弟就会说我要饭，然后姐姐这样子。
我给你，换给弟弟。所以他们其实长时间处在一个就是营养很不均衡的状态下。可是有的时候为了他们要吃东西，我就会真的不是在做菜时间上面费很多，是我要想怎么样把这些菜藏起来。就有的时候我们会想要用肉去包菜，我觉得秋葵其实对小朋友吃很好，但小朋友就偏偏看到那个形状跟那个质感，他们就不喜欢。第一次成功了，我是用五花肉去包秋葵卷，然后用酱烧。那第一次小朋友就吃下去之后就觉得哇太好吃了，然后我还一直盯着妹妹，我就说你有吃到里面有黏黏的吗？她说没有啊，没有黏黏的。但到了第3次之后，他们就会先把肉夹上来之后呢，把它打开，然后就说妈妈这是什么？然后我就说菜菜啊，然后就说我不要吃菜菜，所以他们就会真的是魔高一尺道高一丈，他真的反复的就给你推翻。所以我觉得在小朋友吃东西上面，我后来发现到。其实大部分小孩子是对一种食物是完全不挑的，就是玉米，真的，他们非常喜欢吃玉米，而且我知道是玉米，其实它的营养价值非常高，它的钙质其实跟牛奶是差不多的。但是呢，一般来讲，我们家在小朋友在吃玉米的时候，像我以前我就是会很高纲。去买一整根的玉米来，但我们一整根怎么做？就是小朋友一定是切嘛。对。你在切的时候，其实我才知道，我们切的时候其实都把营养素切掉了。因为玉米要整颗，它的那下面那个胚芽的地方，才是真的是最多营养的地方。然后后来我就发现，我这样做其实根本就在浪费食材。然后有一天我在逛逛那个超级市场的时候，我就发现到，当然这一家。我全世界应该都知道这个牌子，可是它让我眼睛为之一亮的是，它上面写的有机无盐。因为以前我们知道的玉米罐头呢，大部分都会知道，就是你会担心说，第一就是它里面的来源，它里面除了玉米它是非基改之外呢，它里面的有机玉米呢是全部都是法国生产，然后原装进口来的。而且它的玉米的等级是在，大家可以试试看，它是在玉米呢最新鲜、最饱满的时候呢，把它采种下来之后呢，放在罐子里面去真空之后，整个真空之后，然后再去煮熟它。所以我们一般最担心的可能就是防腐剂啦，然后或者是吃这种罐头食品是不是不健康？是因为它不加防腐剂，大家就觉得怎么可能？可是它把它先真空之后，然后再把玉米拿去煮，所以基本上它的甜味。营养素全部都在里面，所以你不用担心说它有没有防腐剂啦，然后还有它的味道来源。那很多老人家也会在乎说，哎，这个里面会不会有加一些咸度？然后是不是小朋友吃了会担心老人家含钠的问题啦？那基本上它的无盐就会让你完全都不用担心。而且呢，它最重要的是它里面呢，除了它是法国有机的认证之外呢，它在欧盟也获得这个认证商标，所以它是双认证的。所以这东西我觉得在我们家只要摆出来，从早餐开始到晚餐，基本上就是偏食者的救星呢。对啊，超方便。可是这个牌子以前都很大罐，怎么现在出那么小？即看即吃啊，对，炒蛋你就不用分2次，因为我们这个大罐我都拿来煮玉米浓汤，然后这个都拿来炒蛋。对，而它即开即吃之外啊，因为它没有含防腐剂，所以其实你在用1次的量啊，你大概2次的量用完之后，其实对这样食品的包装是更安全的。因为有一次我是真的是。就想要试它到底是不是真的没有加防腐剂，我就开完之后包保鲜膜，我还故意漏一点空气哦，我就放在冰箱，隔了3天之后再看它玉米长毛了，对，没有含任何防腐剂，以前不可能，以前只要这样子拆，就是不管你这样多大罐放进去，它就都没事。对，所以基本上它是直接开就可以直接吃了。之前呢，这个台湾的营养基金会有做针对这个台湾超过1000位的这个国小学童有做一个饮食大调查，结果发现说，天哪，好多小朋友都很讨厌吃全谷类，比如说什么糙米啊那些，他们都不喜欢吃。但是呢，有4到5成小朋友说，因为它看起来不好吃，或者是口感不喜欢，或者是味道不喜欢。但是这个调查却发现说，有超过6成的小朋友最爱的就是玉米了。玉米其实营养密度非常的高，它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帮助肠道蠕动啊，所以如果便秘的小朋友其实是非常适合。再加上它有丰富，你看黄黄的是什么？叶黄素，还有玉米黄素，特别适合现在一直滑滑滑的这个小朋友们。点汤都点玉米。对，那其实刚刚小
小可提到的有机无盐的这种玉米粒罐头，也很适合现在偏食挑食的这些小朋友，可以减少他们的负担。那刚刚讲到会担心罐头的这个健不健康、营不营养，会不会有防腐剂问题？其实不用担心，因为罐头是用真空封管的技术来制作，它可以保留最多的这个玉米的甜度，还有新鲜，还有营养，而且它是完全不用防腐剂，而且没有添加这些化学的物质，所以其实妈妈可以安心的，就是买给小朋友吃，让小朋友获得这种需要的营养素。生活当中有很多习惯或习惯，我们今天听完的，看嘛，魔鬼就藏在细节。真的，所以大家应该要注意到生活上一些不好的生活习惯，尽量改进。更要注意到生活上的细节，以免疾病找上。谢谢大家，谢谢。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